文流大懒人葫芦在风水中是很常见的风水宝藏。在风水中有植物葫芦和铜葫芦。植物葫芦喜爱温暖避风的环境，栽培时需求很多，当地麦苗套动，新鲜的葫芦皮淡绿，果肉白色，果实也被称为葫芦，能够在未成熟的时分收割作为蔬菜食用。此篇懒人介绍葫芦的摆放方法。葫芦的摆放方位，风水葫芦最好挂在床头、门上、窗户上。假如它在挂了一段时刻后有所损坏，就要即便再买一个补上。要是上面雕琢有符咒是最好的，但绝不能有佛像之类的，那是不恭顺的体现，不可用。葫芦是常用的风水道具，由于它嘴小肚大的外形，能够将好的气场收纳为自己一切，而也能够将坏的气场吸收殆尽，不至于形成危害，是辅佐风水布局、加强感应的绝佳道具。怎么运用葫芦化解病符、阻挡凶恶？夫妻感情淡漠，常常为小事争论，这样的家庭将会运营得很辛苦。想要增进夫妻感情，风水葫芦也能派上用场。用法：预备葫芦一个，最好是铜制的或木制的，不限时刻，安放在主卧室的床头上，将可收夫妻恩爱的效果，对促进家庭和乐乃至生育能力都有不错的注意。葫芦的阴与福禄附近，而它的外形圆滚有曲线，看来适当福气，加上进口小、度量大的特征，似乎能够广吸金银珠宝。挂在财位上，葫芦纳进了财富，就不宜外流，守财聚富功用非常好。用法：预备葫芦一个，放置在生肖财位，能够放在桌上，也能够悬挂在这些方位的门口或墙壁上。风水葫芦化解横梁压顶，如天花顶上的横梁对正大床、厅中书画或书房的座位等，而居住者右掌时刻在该处歇息或作业，便会形成横梁压顶之局，形成身体痛症。化解方法：在该横梁上或两条大梁之间挂一个葫芦，便能够化解横梁压顶之弊。一、减轻关门煞、阴邪煞、毒阴煞。假如无宅的窗户或大门象征医院、殡仪馆、坟场或土场，就是犯了阴邪煞；见到警署、监狱是犯了关门煞，而面临垃圾场、公厕等是犯了毒阴煞，这些都会有损居住者的财运、工作、健康和心情，也对其人际关系有坏影响。在对正这些煞气的窗户或大门上悬挂风水葫芦，便可减低其煞气。葫芦的摆放方法：葫芦在风水学中有摆件，也有能够随身携带的。能够随身携带的葫芦挂件不能让外人接触。一、运营传统性生意的人士，可在公司、店肆的东北方或入门对角线所指的方位摆放玉、陶瓷或石做的葫芦。二、从政人士或寿星白领，可在东北方摆放草木葫芦，以添加财运，一起也起增强了靠山的效果，极有利于升官。三、从事服务行业的生意人能够摆一个铜葫芦在收银台，一来可添加客源，二来可吸纳财运。葫芦怎么摆放好？一、挑选好日子及时进行摆放，良辰好日子摆放吉利物才能够做到时人事物到达协调共同，这样才有利于改善家居风水，一定到达最佳调度效果。二、葫芦的原料挑选上应该跟命主的喜用神共同，例如五行喜金的人应该摆放铜制葫芦，而喜木的人应该摆放木制葫芦。三、摆葫芦的时分也是要注意葫芦是否开口，由于假如开口的葫芦代表起的是解灾镇邪的效果，可是假如是没有开口的葫芦，确实代表了喜庆吉利的意思，而在其中摆放的方位也是有所讲究。例如葫芦假如是正放或者是正悬挂放置的话，代表吉利喜庆的意思，而假如是斜放的话，代表镇宅辟邪的意思。关于你的一切都可以来问我 TNG8008。